五月的青春，高诗敏用细腻的演技变身立体人物生计型护士。 KBS 新剧五月的青春，黄熙泰和金明熙在剧里饰演男女主，让我们一起期待他们全新的碰撞。尤其是高敏诗扮演的金明熙变身为生计型护士，普通小护士在事业上遇到的困难与和男主令人心跳不已的感情线都被高敏诗用精湛的演技表现了出来，人物立体性格出彩，深受观众的喜爱。故事开始位于光州的一处施工现场发现了一具骸骨，这件事很快登上了新闻，警方怀疑死者是1980年5月18日光州示威运动的牺牲者，这是历史上真实存在的事件。当时手握兵权的全斗焕将军下令压下这次活动，导致了大量学生和平民死亡。此刻一个男人从车站电视上看到了疑似死者的遗物，震惊之下手里的包掉到地上，他的表情非常糟糕。下一秒列车驶过，男人消失不见。画面一转，时间来到1980年的时候，努力打工的社畜小护士女主金明熙登场了。她是一个拥有大心脏的护士，见血处乱不惊，临危不乱，医生赶来之前都是由她控场，更是常常加班加点，废寝忘食。同事们啊，对她是又佩服又讨厌，有这么一个工作积极干活不嫌累的同事，他们竟然还不满足，一直申请增派人手。结果有明熙这么个拼命三娘在，领导总拿她做榜样来要求大家。在这家医院里，明熙就像是一个异类，独来独往，心怀正义。这天明熙从一个流氓病患手中救下了被骚扰的同事，这个流氓啊非常嚣张，准备教训明熙，他完全低估了拼命三娘的战力，当众被收拾得服服帖帖。与此同时，黄熙泰带着朋友的病情报告找到了平和医院的副院长，院长的回复非常简单粗暴，有钱转院这件事就好说，副院长不收空头支票，要钱到了才办事。两人正在僵持之际，流氓病患带着明熙想来恶人先告状，说是护士袭击病人。院长也不想把这件事情搞大，责令明熙道歉。明熙怒对副院长不顾及被骚扰的护士，把这个尸位素餐的管理者骂得体无完肤，顺带又把流氓收拾了一遍。此刻熙泰牢牢地记住了这个特别的女孩，与朋友在一起鲜活的女孩，明熙为数不多的朋友女二秀莲登场。她刚刚参加示威运动被捕，顷刻间变装变身到了女神状态，直接从敌人面前走过，也没有被人认出来。秀莲是个富二代，昨晚她半夜出门参加活动，此刻为了骗开家里的门禁，让明熙假装登门做客。等保姆远程开门后，秀莲溜了进去。明熙来都来了，就算是为了做样子给秀莲的爸爸看，也得去秀莲的房间小坐一会儿。